咱们先来介绍诺贝尔。来，第一大点，诺贝尔。那诺贝尔呢，他是一个发明家，就像美国的那部动画片《复仇者联盟》里的一样，里面有个特别重要的人物叫钢铁侠。那钢铁侠呢，就是一个发明家加大老板，他巨有钱无比，是吧？那诺贝尔也是这么一个人，诺贝尔也是一个特别有钱的大老板，也是一个这个发明家，对。然后还本身还研究物理化学这块研究得很透彻啊。他发明了一种炸药，叫硝酸甘油炸药，又叫硝化甘油炸药，只需要把硝酸跟甘油这两样东西简单的调和在一块儿，它就可以形成一种液体炸药。这种炸药呢是有划时代意义的，这跟普通意义上的炸药完全不是一个概念，它的威力十分巨大。然后有了这种炸药以后，人们就开始这炸隧道啊，修铁路啊，造桥梁，这些速度加得特别快，就靠他这个发明。他一生中呢发明无数，有355项发明，一辈子有370项发明。这普通的发明家没有，还有一些其他领域的，而且主要跟化工有关。诺贝尔发明这些好多都用到了工业上，因为他自己还拥有很多厂子，他在全世界各个国家有100多家大公司，很多厂子。所以你不要一想起诺贝尔就是一个搞科学戴着个眼镜花胡子老头，人家是大老板。人家大老板就是那种钢铁侠是那种大老板，就是又风光又有钱又搞发明啊又赚钱这样的一个大老板。那么诺贝尔还没死的时候，他立下了遗嘱，把他的这些钱呢设立一个基金，这些奖金呢就平均分成5份来奖励这个每年对世界有杰出贡献的人啊。后来在他死了好几十年，死了有60、70年，70来年的时候，瑞典的中央银行又设立了多加了一个奖金，叫做经济纪念诺贝尔经济奖。所以现在你经常可以听到有诺贝尔经济学奖，其实那个诺贝尔经济学奖不是诺贝尔设立的，是为了纪念诺贝尔，瑞典的中央银行设立的。所以有6个奖项，其中5个奖项是诺贝尔的钱在发，有剩下一个奖项是那个瑞典银行在发。据说诺贝尔没有设立数学奖是因为他情人，不是他老婆，他情人跟一个数学家好了，所以他讨厌数学家。但是这只是个说法啊，但最重要的原因就是因为他设立这些奖项都是对我们现实生活影响的比较广泛的，就能够直接影响我们现实生活的。设立物理学奖，因为物理你看改造了社会，是化学，我们用的各种材料什么的都是化学家研究出来的，塑料这东西。那医药和生物，那给人看病是不是改造社会？文学，那是不是让人有一些文化产品？那和平奖不让人打仗了。说哲学呀，宗教呀，数学呀，对人的影响好像不直接，肯定对人生活有影响，但是这个太不直接了，对不对？你奥数题做得快又怎么样呢？影响什么生活了？哦，小升初考得好是吧？那没有太大的影响。所以他设置，所以主要原因是这个，他不至于那么傻，就因为自己的情人跟一个数学家跑了，他就恨数学，就不是他不怕被千百年的人笑话吗？诺贝尔，他出生在哪里呢？出生在瑞典的首都叫斯德哥尔摩。诺贝尔是杰出的化学家啊，工程师，企业家啊，发明家，一生355项发明，其中以硝化甘油的发明最为出名。硝化甘油指的是把两种东西混合在一块，我刚刚说了一个是硝酸，一个是甘油，甘油又叫丙三醇啊。硝酸呢是从一种矿石硝石里面能够提炼出含有氮元素的一些化合物，然后把它加工成一种酸，是最强的一种酸，叫硝酸。硝酸的酸性特别强，只它的浓度很低的时候，稀硝酸就是强酸，
不像硫酸，硫酸稀硫酸不算强酸，浓硫酸才算强酸。硝酸，硫酸和肚子里的那个酸，胃里经常有酸，胃酸又叫盐酸，也是一种常见的酸，也是一种强酸。盐酸和稀硫酸都不能跟铜片反应，铜它都腐蚀不了，但是稀硝酸可以腐蚀铜。硝酸还可以跟别的东西混合成各种腐蚀性极强的东西，比如说王水，就一个王水就是硝酸兑出来的，王水可以腐蚀金啊铂呀这些金属，这种千年放一千年都不会被腐蚀的东西，遇到王水就化了，就溶解了。你看多牛啊，硝酸特别牛，而制作起来又比较便宜，酸性又强，制作起来又比较便宜。因为自然界氮元素太多了，硝酸主要靠的是里面的就三种元素，氮、氢、氧，氢和氧太多了，对不对？主要找氮，氮自然界也很多啊。硝石里面尽是氮。那甘油大家知道，造肥皂也要甘油，对不对？丙三醇跟那个硬质酸跟那些东西要结合。那甘油呢跟硝酸调和在一起，然后经过猛烈的撞击或者高温，它就可以突然爆炸，爆炸力极强。有一部著名的电视剧，美国电视剧，美剧叫《越狱》，Prison Break 是吧？《越狱》里面就有一个叫 Michael Scofield 那个主角，就是一个头发短短的，就那个啊，那哥们儿不是一什么什么计划都弄得很好，越狱逃出来以后怎么着？他们逃出来以后专门就找那个。就专门找埋藏在一个地方的一些东西嘛，原来就是他因为开的心脏病的药，就是硝化甘油，然后拿那个东西跟大毒枭来换毒品，还是换钱什么，还是换出国的资格，忘了，反正那里面就是以那个心脏病人的身份偷偷的买出来的硝化甘油，那少了不要紧，但多了就是一个炸弹了，对不对？人类最早的这种炸药性质的东西呢？其实最早的炸药，你们猜是什么？最早炸药，黑火药是吧？黑火药是人类加工制成的最早的炸药。再往前有没有呢？有，把那动物的那种，最早的是那种爆竹一类的，明白吗？然后再往后是动物的这种油脂弄在一块儿，堆起来，然后把它封在一个拿软皮子给它粘起来，粘起来一点，也有。但是最后来就是叫做一硫二硝三木炭，一硫二硝三木炭的那种黑火药，中国黑火药是由三样东西配成的，硫磺粉、硝石，就还是那种矿石啊，磨成粉，木炭粉，以1:2:3的关系配起来，弄匀了，点火，擦，就是剧烈燃烧了，对。这是黑火药，一硫二硝三木。再后来呢，人们用那种液态的油做炸药，油炸药，就那种汽油瓶那种，都属于那个类型。弄个瓶儿，咣叽一下就炸了，对不对？这都是一种，都是炸药形态，但是都没有这个猛。这个是那时候人类掌握的最具爆破性的东西。但后来那种发明就越来越多了。后来有了一种黄色火药 ，TNT。那个玩意儿才厉害呢，是吧？爆，当量特别大，咣。再往后发明了塑胶炸弹，还是你说 C4 是塑胶炸弹，跟 TNT 完全是两码事儿。C4 需要引爆的温度很低 ，TNT 需要引爆的温度很高，往往要用雷拱那些东西来引爆。然后 C4 不是 ，C4 这么大一块可以把这楼给炸了。C4 叫塑胶炸弹，哇，那东西威力无比呀！除了那个以外，还有一些其他的新式的炸药。比如说液态一种新型的液态炸药，一些药水往一块儿一融合，咣就炸了。还有那种超级炸药，就是一点点，就一点点，就是拿这种笔做笔的笔头里面有一点两，然后再找一个什么东西跟着笔头里的东西一配，然后半分钟以后搁那咣，还有那种贴纸炸药，纸上抹着一种什么东西粘在玻璃上。过一会儿咣就把那玻璃给炸碎，就是新型的各种东西，但是那个我就不懂了。那造福人类的就是这个玩意儿，硝化甘油啊。诺贝尔大家都知道，诺贝尔是大胡子嘛，对不对？络腮胡长大胡子，诺贝尔的那奖章上不就一个大胡子？诺贝尔
现在诺贝尔的那奖章有拍卖的，你也可以到拍卖市场买一个，几万美元，也就是几十万吧，买一个那玩意儿摆家里，金的，里面有金子啊，买一个那个还挺。你说我得诺贝尔奖了，其实是别人得的，你那买来的，真货啊，有拍卖的。那大胡子发明硝化甘油炸药的时候，胡子给烧光了，就咣炸了，威力那么大，他自己在那炸药堆里出来了，很高兴，哈哈哈，胡子都燎光了，哈哈哈，他出来以后，我成功了。第二大点，诺贝尔奖啊，我要讲诺贝尔奖。诺贝尔奖是因为诺贝尔设立了一份遗嘱，我给大家念一下这个遗嘱是怎么写的啊。诺贝尔在遗嘱中把大约100万瑞典克朗赠给了100万，那时候的100万相当于现在的几千万人民币，那时候的100万相当于购买力相当于现在的6000-7000啊，很多。100万克朗赠予了10多名亲戚和朋友，把他剩下的3100万克朗设立了诺贝尔奖。遗嘱中关于诺贝尔奖内容如下：我签名人埃尔弗雷德·布哈德·诺贝尔，经过郑重的考虑后，特此宣布，下文是关于处理我死后所留下财产的遗嘱。在此，我要求遗嘱执行人以如下方式处置我可以兑现的剩余财产：将上述财产兑换成现金，然后进行安全可靠的投资，以这份资金成立一个基金会，将基金所产生的利息每年奖给在前一年中为人类做出杰出贡献的人，将此利息划分成5等份，分配如下：一份奖给在物理界有重大发现或发明的人，一份奖给在化学上有重大发现或改进的人，一份奖给在医学和生理学上有重大发现的人，一份奖给在文学界创作出具有理想倾向的最佳作品的人，最后一份奖给为促进民族团结友好、取消或裁减常备的军队，以及为和平会议的组织和宣传尽到最大努力或做出最大贡献的人。物理奖和化学奖由斯德哥尔摩瑞典科学院颁发，医学和生理学奖由斯德哥尔摩卡罗琳医学院颁发，文学奖由斯德哥尔摩文学院颁发，和平奖由挪威议会选举出的5人委员会颁发。对于获奖的候选人的国籍不予任何考虑，也就是说，不管他或他是不是斯堪的那个南维亚人，就是那个就是他们瑞典的民族，是不是南维亚人，谁最符合条件，谁就获得该奖金。我在此声明，这样授予奖金是我迫切的愿望。最后一句话写道：这是我唯一有效的遗嘱，我死后若发现以前任何有关财产处置的遗嘱，一概作废。就是你将来写遗嘱也要这么写，你到律师公证的那一份，在律师公证那一份上一定要这么写，防止有人篡改或者编写你的遗嘱。像这种事情，仿冒遗嘱这种事情屡见不鲜，层出不穷。你一定要只把一份跟律师公证，在跟律师公证的这份上最后一句写道：这是我唯一有效的遗嘱，在我死后若发现任何之前有关遗产的遗嘱，一概作废。你要写了这句，就这一份就成了法有法律意义的。然后咱们来写一下这5个小点。第一小点叫物理学奖，第二小点化学奖，第三个呢医学和生理学奖，第四个文学奖，最后一个和平奖。你们知道吗？那个钢铁侠里面那钢铁侠那角色，就根据诺贝尔为原型设计的。钢铁侠的爸是不是一个大发明家，对不对？诺贝尔的爸也是个大发明家，他爸就是个发明家，他从他爸那儿也学了很多东西。他爸研究什么呢？他爸研究水雷，就是鱼雷，结果这种鱼雷被他爸发明出来以后广泛应用于战争广泛应用于战争啊，然后他发明了家用的取暖锅炉，就现在的咱们北京用的暖气这种的原理，就是根据他最早发明那种取暖锅炉设计的啊。
诺贝尔的300多种发明中，有129种是关于炸药的。他被称为炸药大王。他一生中没有结婚，没有子女，一生中绝大多数时间忍受着病痛的折磨。他说，我更关心生者的肚皮，而不是以纪念碑的形式对死者缅怀。他说，我看不出我应得到任何荣誉，我对此也没有兴趣啊。他是一个很注重实际的人，很实在的人。他开始造液体硝化甘油炸药以后，投产后不久，他自己的经营的工厂投入生产后不久，他的工厂就发生了大型的爆炸，他最小的弟弟和另外4个人都被炸死了。瑞典政府禁止重建这座工厂，被认为是科学疯子的诺贝尔只好向朋友借了一只船，在湖面的船上进行实验，寻求减小搬弄硝化甘油时发生危险的办法。因为硝化甘油有个最大的麻烦，就是你一旦配好以后，稍微搬动的时候，稍微震动一下，就容易爆炸。所以他们往往是什么呢？分开配，到现场配，配完就炸。但是现场配难度很大，不是工程师的人很难配，所以他们就寻求怎么样运输最好办。一次偶然的机会，他发现硝化甘油可以被一种干燥的土所吸附，被一种土所吸附，这种干燥的硅藻土可以把硝化甘油给吸进去。大家知道那是一种液态的像油一样的东西，普通的土是吸不进去的。他找到一种材料可以把这个硝化甘油这种炸药给吸进去，而吸进去之后新形成的这个东西安全搬运的时候是没有任何问题的。就是你把这个东西可以运到一个地方，但是没有硝化甘油那么好引爆，硝化甘油就咣叽就爆了，对不对？这样不好引爆，没关系，他发明了一种东西叫雷管，咣咣双重引爆嘛，结果人家发明了更多的东西，黄色炸药。然后他后来又制作了一种威力更大的爆炸胶，一种胶能爆炸。最后又制造出最早的硝化甘油无烟火药弹道炸药。哇，诺贝尔在全世界都有炸药制造业的股份，诺贝尔在全世界都有炸药制造业的股份。他还在俄国有巨大的油田，他在各国都有炸药股份，所以他是个世界级的大老板，经常很奔波跑来跑去的。他虽然是个和平主义者，但是他呢发明的炸药啊，他希望他发明的炸药是有助于消灭战争的。他希望发明出的炸药威力越来越大，越来越大，大到什么地步呢？大到大家都不敢打仗，只要一打仗，大家就是我给你用一个这个，咱们全毁掉，你也死了，我也全炸没了，毁灭式的。所以大家都不敢用，所以他就希望自己发明这样的炸药，因为他对人类和国家的看法是悲观的，他是人类必然会发动战争，国家必然会发动战争，所以他觉得最牛的办法就是发明一种特别牛的炸药，让你也不敢用，我也不敢用。他跟他爸又发明了雷公管啊，然后又发明了一种叫达纳马特的更厉害的炸药。反正他发明了几百种炸药呢，特别牛。他很爱好文学，后来又补充了一个奖，在1968年，瑞典国家银行也是世界上最早的中央银行，在庆祝自己成立300年的那个庆典的时候，他们宣布，我们提供一笔资金，来纪念诺贝尔，跟那诺贝尔的另外5项奖同时发，这个叫诺贝尔经济学奖。又叫纪念诺贝尔经济学奖。